行驶80多天的阿里山森林小火车，今天终于复驶，车站涌入铁道迷。有的游客是第一次搭阿里山小火车，抢在疫情后第一天行驶，超级的兴奋。你现在觉得心情怎么样呢？开心。然后第一次坐。第一次坐。对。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内的柱山、神木、藻坪3条支线，也从8月10号降载复驶。住客列车由350人调降为150人，快木列车由200人调降为120人。今天总共柱山线来回各1班次的列车，有56位乘客搭乘临铁。要搭乘阿里山森林小火车，全程都得戴上口罩，10连制。为了管控人数，阿里山林业铁路本线不卖站票，仅停靠嘉义、竹崎、奋起湖等有人员管理的5站。至于阿里山林业铁路柱山、神木与藻坪支线，也有人数限制。久违的阿里山森林小火车又出现，也吸引不少铁道迷在停靠站等候拍照，也让小火车的身影格外吸引所有人目光。记者辜凯杰嘉义采访报道。